农历九月九号是妈祖得道升天的日子，彰化鹿港天后宫依循古礼准备花粉桌来供奉妈祖。今年庙方准备了36组专柜保养品、化妆品，当成了贡品，价值从1000元到上万元都有。这些有女神加持过的化妆品，庙方一开放信徒认捐，马上被秒杀登记完。妈祖庙信徒络绎不绝，供桌上摆满生礼跟水果，因为农历九月九号是妈祖飞升得道的日子。不过这一桌贡品特别不一样，专柜唇膏、睫毛膏、腮红跟大牌香水，除了超抢手的化妆品以外，还有高级保养品、乳霜喷雾，价值从上千元到上万元都有，仿佛来到百货周年庆。这是鹿港天后宫特别准备献给妈祖的花粉桌，因为我们妈祖啊也是一个爱漂亮的人小女生所以她需要一些花粉来装点。那我们花粉的话，总共有36样我们一年会有2次，每样贡品都是精心挑选过的畅销品。品牌商品，庙方一开放认捐就被信徒秒杀登记完。要是没有抢到女神加持的化妆品也没有关系，供奉妈祖花粉桌一年会办2次，除了农历九月九号以外，还有农历的3月23。抢到这个化妆品回去让老婆还有妈妈就是化妆可以使用这样子。今天是得道升天嘛那就让她。妈祖漂亮，然后我漂亮。信徒相信拜过妈祖的化妆品、保养品用了之后，擦起来能够跟女神一样，永葆青春。谢道茂，彰化报道。